来遮这些泛红的痘痘有那个太太没有，就是一种你也不错性的护感时装粉底液。我的色号是。嗨，大家，现在是早上的快9点了，然后现在有一点点匆忙。就我上礼拜的影片不是有跟大家分享我在纽约远端工作的 QA 吗？然后其中有一个部分就是跟大家分享我一边读书一边工作的时间作息，还蛮多人想要知道更详细的就是我一天到底怎么做时间分配在工作还有读书上面，所以我今天刚好就是超级爆炸嘛，我学校有很多作业要讨论，然后我工作今天有一个很大的 presentation， 所以我想说今天就来带大家 vlog 我忙碌了一天，然后顺便也跟大家分享我现在在安排工作很常用到的一些工具以及小技巧这样子。现在要做的事情呢，就是我10点要去打我第2剂的猴痘疫苗，所以我们要赶快去曼哈顿了。Let's go！ 啊，对，我要先来做一下我今天的午餐。非常快速的完成了一个鸡汤面，然后加了几颗龙虾丸，然后是洋葱的炒猪肉，然后还有一个高丽菜，对焦。啊，好像有点太满。因为我的课都在下午，然后我很少早上搭地铁。我刚刚发现，刚搭那条线就是早上的时候，可能是因为是尖峰时段，所以它会停比较少站。所以我本来大概要花40分钟，结果我花20分钟就到曼哈顿了。好，我现在要去42街我打疫苗的医院了。Thank you。然后这是我第一次来时代广场的那个医疗站，我觉得好大，然后里面的整个状况都是非常有秩序，而且里面的医护人员人也都超好的。刚刚帮我打针的那个女生，我还有跟她聊天，然后她还说，就是我的英文很流利这样子。那我要在这附近的一家咖啡店，就是我有买他们的那种月付方案，所以我要先去拿一杯咖啡，然后再去我们学院的 building 准备一下12点要跟我同学开期中报告的会议。纽约超多旋转门的。Hi, I want to get my drink order. Hao Chen Chan. I think it's the art. Oh, thank you. 我之前是因为活动的关系，反正就拿到这间咖啡店3个月的免费订阅吗？反正它就是每2个小时就可以来领一杯饮料，然后就是咖啡啊，或者是各种气泡饮料都行，我觉得超赚。然后刚好因为就有一间在我的学院旁边，所以基本上我只要有来上课，我就会来领一杯，然后下课离开的时候再去领另外一杯这样子。然后现在呢，我就是来跟大家分享我时间管理的小工具啦。那我最近热爱用的工具呢，就是 Notion。我相信应该蛮多人有用过这个程式的。然后我会接触到，是因为我们公司其实产品在开会的一些记录啊，或者是 idea 的发想啊，也都会用 Notion 去做整理。好，首先这边呢，是我帮 NYU 所有课都有开一个 file， 然后可以把它当做是课堂的一个笔记。然后你点进来就会看到每一个时间下面啊，就这边是那堂课的作业，如果完成就会把它打勾，然后下面我就是会把课堂的笔记直接丢上来，当做一个重点精华的整理。然后上面呢，这边有个 intern 的 preparation， 就是我把所有想要应征的实习职缺都放上来，然后以及它需要的一些 requirement 啊。那最后就是这个 to do list and week schedule， 就是我刚刚讲的我每天的时程。那 to do list 这边的话，比较像是我可能不是现在急着要做，但是我未来想要做的事情，像是去看一些秀啊，然后或者是要去缴银行账单啊，我就把它放在这边。然后下面这个 weekly tax schedule 就是我
每天的时间表，然后最上面这边就是一个我的 template， 我先把就是我会固定去上的课以及舞蹈课的时间放上去，然后我每一周就只要先复制这个 template， 然后再往上加东西就行了。我觉得比较方便的是，它做完之后都可以直接这样子杠掉，所以我觉得就是比较好厘清。然后如果我今天没有做完的话，我就直接把这件事情就是剪下，然后贴到明天。那我自己很喜欢 Notion， 它整个界面都很干净，然后它其实有提供蛮多比较小的小工具，你可以去使用，但我可能需要一点时间去发掘。那就是跟大家分享我现在在纽约时间管理的一个方法。然后我刚离开的时候又拿了一杯拿铁，我有连线到吗？下雨了，现在纽约突然开始下大暴雨，然后我等3点的课呢，老师刚寄 email 来说他确诊了，所以我们的课改成线上上。然后我今天想要带大家去另外一个图书馆，就是第2大的 NYU 图书馆，叫做 Tandon。然后那个图书馆也开到凌晨，加上那个图书馆又离我家很近，大概搭车10几分钟就到了，所以我想要改去那边，这样我今天看完会回家，就是你知道不用拖很久这样。好，先让我们冲出这个雨阵 ，Let's go。雨太大了，刚好附近呢有一间我同事推荐的甜甜圈店，所以我就进来躲个雨。Nutella 口味的店说是最多人点的甜甜圈，它上面这个酱汁还是很流动的那种。它Nutella很浓郁，而且它甜甜圈的面团很紧实，就是不是那种Dunkin' Donut那种很松的甜甜圈面团。哦，甜，但是不会腻，很爽。我来擦嘴巴了。这个 Tandon 学院啊，其实是被 NYU 合并买下来的，所以它前身其实是一个工程学院，所以在这个学院里面的科系多半都跟工程相关。然后我觉得也因为是被包下来的，所以它整个环境比较像一个大学，就不像 NYU 学院的那个楼都是散落在城市各处。而且这边的学生多半都是外国人，而且是大学生居多，所以我每次来都觉得自己很像，你知道回到那种美式大学电影的场景里面。这边就是 Tandon 他们学院的图书馆，也是非常的大。如大家所见，这个图书馆就是其实还蛮大的，而且我喜欢它，除了离家近之外，就是它这边那种独立的房间，或者是这种很大的个人座位的数量非常的多，所以对于我这种很常需要开会的人，这个就比 NYU 另外一个那个 Books 的图书馆还要好这样子。而且我想分享一件事情，我发现在美国这边，他们在图书馆好像不会特别保持安静，就是他们想要讲话的时候，就还是会用正常的音量直接跟对方沟通。Nice, finally, right room. I'm just thinking of the App Store, but I'm not sure is there any kind of like place user can leave the review. Of course, that's why I have 2.2, only 2.2. your engagement. 刚刚那堂课其实是我每一周最喜欢的课，它是一堂广告课，然后我们同组的那个成员都很好笑，所以我很期待跟他们一起做那个 final project。然后我今天想要带大家去吃一个我还蛮常吃的，算是美式的快餐吗？叫 Chipotle， 然后真的超好吃，所以我现在要先来预定一下，因为在附近就有一间他们的分店。它是这种饭类的料理，然后上面就撒很多鸡肉啊、酪梨、起司、番茄什么的，吃起来还蛮健康的，然后也是这边很热门的一个食物。上面满满都是蔬菜，然后你把它剥开呢，这边就是很多肉啊，然后那种 taco 的配料，然后跟饭放在最下面，然后再淋上这个
精华的酸奶酱，超好吃。就它整个口感是很有层次的那种，价格算是蛮便宜的，但是分量有很多，所以很多学生或上班族们都超爱买。我每次那天要开会或者是工作特别忙的时候，我就一定会点这个来吃。而且它的分量其实我觉得食量小的人应该吃不太完，但我就是会硬把它全部在一餐内吃完。我其实这几个月工作上是有稍稍改变一下方向，就是从原本比较在做产品的那种创意的广告啊，然后现在要转做比较偏市场研究的那个部分。想说这也是一个职涯的新选择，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我现在在 renew 我的 resume。然后我现在就在这个本子上面，就是尝试用画图的方式把我所有的经验就串联起来，做那个作品集还有履历的时候会比较有脉络，说我该怎么去写或该怎么去设计，这样这就是一个好大的工程，我觉得好累。刚刚工作告一段落，实在是太烧脑了，所以我决定要来投个小甜点吃一下。这里面有好多选择，而且这里面都超便宜，就是1块钱、2块钱。这是一个蝴蝶酥饼干，感觉很好吃。这个就是长这样子，台湾好像也有哎。就咸咸的味道，我觉得是刷嘴，然后比较没有负担的零食。然后这边也想要跟大家分享我时间管理的一个新的小改变嘛，就是大家如果有看过我以前时间管理影片的技巧的话，其实现在跟那时候没有差太多。但我现在有一个很新的一个观念，事情做不完就做不完，就千万不要得失心太重，因为像我现在真的有时候会很忙，然后一开始可能自己的那个能力没有很良好，一天就会安排很多事情，很多没做完的话就会有一点失落。但我现在就是看很开，而且现在也比较知道自己的能力到哪，就通常安排的事情顶多就只有1件会做不完，那就明天再继续做，大不了就摆烂这样子。人生有很多强求不来的事情。I think if we will use the member picture or something to make into the video, he don't need too much filter, he don't need too much transition, the right video like he want. 结束了，天哪，今天真的很夸张，现在时间已经是晚上的12点12分了，今天真的是带大家从头忙到尾。但是今天就是那种真的超忙，就是有生活上、工作上、课业上的事情全部都混在一块，才会忙成这样子。平常其实不会怎么忙。反正以上就是跟大家分享我工作以及生活的一天，然后也跟大家分享一些我时间管理的工具以及小技巧，就希望大家会喜欢这些影片，好吗？我要赶快回家睡觉了。那大家就记得去我的 IG 看我更多纽约的生活分享，然后记得订阅频道，因为每一周3晚间6点都有新片。我们就下期影片见喽，大家拜拜。在这边工作足以负荷NYU的学费吗？